Go。不开火，不动刀，从生米开始做起，15分钟之内，你就能完成一碗香喷喷、荤素搭配的蛋炒饭。爸爸是萌萌，我是错了13遍。欢迎回到加盟小厨房，我是老佳。爸爸是老公，我是老妹儿。我们给大家推荐过很多空气炸锅的食谱，然后有好多小伙伴问我们能不能用空气炸锅做炒饭。用空气炸锅做炒饭是没问题的，但是如果从生米做起的话，会有一丢丢的麻烦，并且很难实现。那么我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非常简单，并且用时非常少，从生米做起的蛋炒饭，就是用微波炉来实现。微波炉是海南口。你好傻呀！你好傻呀！你好傻。我们做蛋炒饭需要的主要食材呢，就是这些。谢谢。先准备米的部分，1/4杯的米，1整杯的水。我这个米跟水的比例呢是1:4，1份米4份水。我用的这个米是印度米，它比较容易吸水，并且它做出来的效果是特别蓬蓬松松的，非常有蛋炒饭的那种感觉。如果您用的是普通的米呢，您这个水分就减少1:2、1:3，您可以自己反复去试。这个方法是100%可行的哈。为了让它荤素搭配呢，在煮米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加一点这种培根碎。然后这个培根碎呢，在 Costco 呀、沃尔玛呀都有卖的，它的用处非常的广泛，就不仅是用蛋炒饭可以，就是什么做面包啊、做甜点等等的一系列，它的用途非常广泛。你买这么一袋搁到冰箱里面，做什么都可以用上。这样也省了买培根来切了，也就不用动刀了。是的，然后我们再往里放1/4杯的培根碎，好，把它搅匀。为了让这个蛋炒饭出来更香，我再往里放那么一点点的香油，这个根据自己的喜好可以往里填，把它搅匀。下面就可以直接把它放进微波炉里了，10分钟。现在我们开始准备接下来的食材，因为我们是蛋炒饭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有一个鸡蛋。我做的呢，这个都是1人份的，如果您是2个人、3个人的，您再根据自己的这个饭量去加就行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先给这个碗喷一层油，因为一会儿这个鸡蛋我们也要进微波炉里边去给它炒。给你补个水，这样放在碗里掰啊，顺着这个放一点点的盐，再放一点点的鸡精，把它打散。你想怎么搅怎么搅，没事啊，咱家鸡蛋多的是啊，咱有钱。嚯，啥意思啊？让哥哥姐姐投个币吧。投一币好。下面我给大家说一下接下来的食材，就是这个冷冻的玉米粒儿和冷冻的这个青豆和胡萝卜丁。这2种食材呢，都是我在超市里的冷冻区买的速冻蔬菜。然后我这里想给大家做一个小小的解释，就是这不是让你直接吃的好吗？这个挺甜的，挺有趣。你能别打断我说话吗？行。尊重一点我好吗？现在超市里边卖的这些速冻的蔬菜，它都是急速冷冻，是最大程度的保留了蔬菜的新鲜度和它的营养物质。它有可能比你在超市里买的蔬菜还要新鲜。你一般买回来可能会放在冰箱里几天，或者说是你去超市里买的这个蔬菜也未必就是超市当天的蔬菜，所以这个蔬菜理论上过了几天之后，它的新鲜程度和营养价值都会有流失。实际上还不如你在超市里买的这种速冻的蔬菜，营养价值跟新鲜度更高，所以超级推荐这个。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，比如说这个速冻的这种青豆，它经过速冻之后，它的蛋白质比它常温下的蛋白质还要高，所以超级推荐这种速冻的青豆、豌豆、蚕豆都一样，好吧？下面我用这个一翻动，大家就能看出来，看这种蓬松感。我们把刚才准备好的这个冷冻的这个蔬菜放进去，差不多菜跟饭1:1吧。差不多。或者你喜欢吃菜，可以多放点菜。盐呢就大概1克左右，然后鸡精呢，你如果不喜欢放，也可以不放。还有这个白胡椒，如果您喜欢，你可以放；不喜欢也可以不放。我呢喜欢往里放一点海鲜酱，让它有点海鲜味儿。
大概1茶匙吧。好，然后我们把它搅匀。妈妈我搅。这个烫啊，我们做微波食品呢，最好要用微波专用的碗。专用的碗好处呢是没有那么的烫，也不会炸裂。别问我是怎么知道的。这个炒饭的部分已经准备好了，鸡蛋呢也准备好了。我们现在把它们同时放入，差点说空气炸锅，同时放入微波炉里煨2分半。还有2分半的时间，那我们去做点什么呢？切海螺娃沙子，耶，挖沙子。怎么样？有点意思。把这个鸡蛋弄碎，太方便了。如果你晚上看着电视，突然想吃蛋炒饭了，15分钟就能上桌，你还想要啥？喜欢吃葱花香菜的朋友可以搞一点撒在上面。哎，说的对，我现在就去切点葱花。一碗香喷喷的蛋炒饭就做好啦。好，又到了快乐的试吃时间，这是你自己做的。哇塞！介绍一下咱们这米出来的这效果，你说像不像蛋炒饭？这种蓬松感，粒粒分明，有没有？我给大家安利的都是真的非常好的东西。这个样子已经非常像蛋炒饭了，下面就看看味道上怎么样。绝了！某些人已经顾不上这个电视直销脸了，就嘎嘎吃，嘎嘎喝。绝了，绝了，绝了！咱先不说这味道，咱先说一下它这个颜色搭配有没有食欲，非常有食欲，色香已经都有了。下面这个味道你尝尝就知道了。我觉得一点都不逊色于用油用锅去炒的这个蛋炒饭，而且它非常健康。各位在家工作的小伙伴再也不用点外卖了，也不用吃泡面了。我觉得我简直是个天才。火，天才怎么还没火？现在马上就要火了。发现美食，分享快乐。是吃碳水醉了吗？